一，把立柱固定作用固定螺丝固定在桌子上。二，把立柱安装在立柱固定座上。三，装上线位块，用固定螺丝固定好，防止上下滑动。四，装上折叠摇臂座。五，装上折叠摇臂。六，安装 A3 变胶托架，拧紧螺钉。七，将金卡斯6565镜体安装于 A3 托架上。八，安装环形灯。